这是对美国打击最大的航天事故之一，发生在1986年4月18日的大力神火箭爆炸事故。大力神火箭在发射升空的瞬间就发生了爆炸，爆炸的空中形成了巨大橘红色火球，像极了世界末日的样子。当然这不是关键，关键是这起爆炸造成了58人的伤亡，连同造价3亿美元的 KH-11型卫星也被一同摧毁。KH-11型卫星被誉为天机之眼，拥有强大的侦察能力，放到现在也是极为先进的电子通讯卫星。它的摧毁对美国的军事侦察领域来说，绝对是一次巨大的打击，其影响之深远根本无法用金钱来衡量。